各位小朋友好，我是万老师。这节是我们的自然课。今天呢，我们上课的主题是讨论自然练习簿的20跟21页。这2页呢，之前小朋友当回家功课写完了，也对了答案。但是呢，老师要把它拿来当复习课业因为我们课本上完了，拿这个来复习，一边讨论，一边呢从里面提到的知识来佐以这个图片跟影片来加深加广。来，我们直接进入主题第一部分讨论自然练习簿20。好，请小朋友翻开20页、21页。如果你还没准备好，记得先把它按暂停，去拿你的自然练习簿翻了20跟21。那下次请小朋友事先准备好来，是非题，第一题，鸡和鸭都有2只脚，身上都有羽毛覆盖，所以生活的环境都一样。它们都可以生活在陆地，但是鸭呢，它脚有蹼它可以在河里面划水。来看一下，鸡只能在陆地，对不对？鸭，你看，我记得小时候呢，外婆都跟我们说，这个下雨天赶快把那个鸡笼子上面把它覆盖那个大的那个帆布，因为鸡不能淋雨，鸡淋雨会生病，会感冒死掉而且鸡也不会游泳，怕淹水，鸡会很危险。鸭呢就没有问题，你看游的自由自在的。好，答案是叉。好，第二题，有些动物身上没有脚，例如蛇和蚯蚓；有些动物身上有很多脚，例如蜈蚣。那当然是对的不只是蜈蚣，还有一个叫做马鹿我们学校东方国小的那个草地上有不少。第三题，我们可以根据动物的外形特征来分辨它们。对呀，有羽毛的有4只脚的，有2只脚的，有后脚比较强劲有力的还有没有脚用腹足爬的，这个是可以去区分来看。来，从外形就可以分尤其这个斑马还有乳牛，身上黑色斑块的，4只脚的，有尾巴的哺乳动物。那小朋友当然容易猜中是乳牛。好，来我们看下一题，答案是圈。第4题，蝸牛身体可以分为触角、4肢和壳。蝸牛没有壳呀，蝸牛我们看蝸牛来，蝸牛它没有壳，它有触角、头部、腹足、壳，用腹足来爬行，所以它没有4肢，4就是4只脚前脚后脚。好，来答案是叉好，来接下来下一题，答案叉。第5题，每一种动物都有头、躯干和4肢，刚讲过，蝸牛就不是啦，它没有4肢它有触角还有腹足。答案叉。第6题，观察动物时不可以触摸或打扰动物，没有错，尤其有些动物为了保护自己，会分泌一些就是一些气味的东西，你摸了可能就会过敏或者呢，你轻轻碰它，动物呢它马上惊觉过来，可能会做攻击你的动作，像这个蛇所以尽量不要去触摸或打扰好，来我们来看一看选择题，来看选择题第一题，下列哪种动物不会出现在台湾的公园里？答案3，猎豹。拜托，这是很凶猛的动物草原上的这个凶猛，狮子、老虎都是一样凶猛的动物。第2题，观察校园里蝴蝶的外形和行为，下列哪一种方法最不适当第一个，静静在花园旁观察它吸花蜜，对。2，用捕虫网将它抓住，观察完之后就放手。我们捕捉它是为了观察，这个目的才可以不是抓它来玩，那不对那观察完，请你把它放回去第3题，用捕虫网将它捉住，装在玻璃罐里饲养。小朋友，所有的昆虫它居住在野外、户外，你就让它生活在户外、野外。玻璃罐不是它生存的空间好，而且它觅食也不方便。第4题，所以答案是3。第4题我们来看一下放在观察箱里，观察完就放走。对，我们这个抓它原因是为了观察，就这个目的研究它，做学术研究，其他都不行，把它放回去或者它受伤你要去帮它治疗，这可能还有情有可原好，那也不是你来治疗，可能要请这个兽医师。来，第3题，轩轩和同学们进行动物
进行动物侦探游戏。轩轩提供的线索是两只脚，有翅膀，两只脚的哦。来，这个两只脚，这个六只脚，四只脚不对，那是1跟2。然后有翅膀，这个两个有1跟2有翅膀，然后不会飞，那就谁啦？鸵鸟会飞啊，身体太庞大了，飞不起来。第4题，下列哪一种动物的身上有羽毛大于鳞片？鸽子有，蜜蜂没有，蜻蜓没有，答案是2，鸽子啊。好，而且蛮绅士的感觉和鸽子。第5题，下列哪一种动物身上有壳的构造？这个很好猜啦，答案3，乌龟，还有瓜牛啊。好，第6题，下列哪一种动物身上的脚没有蹼，有尖尖的蹼哦。老师给你看一下什么叫做蹼，来看一下啊。这个就叫做蹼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蹼，张开有肉片哦。鸭也是一样，有这个蹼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蹼啊。好，有蹼没有蹼哦。那谁没有蹼？牛、麻雀、蛙跟鸭都有蹼，因为它们可以划水。没有蹼，尖尖的。牛它没有尖尖的这个爪子，答案是2，麻雀。好，我们把答案对一次啊。来，是非题1到6， 1到3。插圈圈，4到6插圈刚1到3是插圈圈，4到6是插圈我1到6再念一次，插圈圈，插圈。选择题1到3， 3、3、1， 4到6 2、3、2。好，小朋友，接着我们来看第21页21。来，3，下列叙述分别形容哪一种动物的特征，将代号填入啊。好，这个小朋友我相信大家都很厉害了啊，来都很基本的，几乎是属于基本常识啊。来，有6只脚和2对翅膀，6只脚2对翅膀，是昆虫哦，昆虫的特征。口气长长的像吸管，那答案是谁呀？答案是这个蝴蝶蝴蝶。那没有脚，来个没有脚？3跟4没有脚。身上有鱼鳍，答案就是鱼啦。没有脚，有硬壳，那就是3，瓜牛啦。耳朵长长的，前脚短，后脚长，有4只脚哦，这2个的4只脚。然后后脚长，那就是兔子，那后脚有力，用后脚来跳跃，答案是兔子。身上有毛和4只脚，刚刚兔子选过了。有肉垫，有尾巴，那就是猫咪啦。猫咪可以很高的围墙跳下来不会受伤，因为脚底有这个肉垫。我们来看一下肉垫，看到没有？就肉垫接下来，身上有翅膀和2只脚，有翅膀跟2只脚哦，翅膀跟2只脚这2个有羽毛，那答案就鸡啦答案是鸡。好，那小朋友接着我们来看这个地方。第2题，狗的身体分成哪几个构造？请依据提示将代号填入空格中。好，第一，来，这是最简单了，这个是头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躯干、尾巴、4肢。好，老师把答案公布出来。来，小朋友们可以对答案可以对答案。1到3，物顶冰。4到6，夷夹脊。小朋友自己的脊想好整个口开开的那第2题，狗的身体的构造1到4，夷夹丙丁。好，小朋友。如果呢，你还没对好答案，你可以暂停把答案对。接着呢，老师因为课程这个时间设计的关系，现在呢，老师要给你们看一段看2段影片。好，我们来看生态台湾开始看了。
事实上做这种野生动物调查，有时候要配合动物的习性啊。晚上要来调查蝙蝠类的话，那要选比较适当的地方，我们要张网嘛，做一些调查的工具。大概天黑之前就要把它张好。那架完之后，我们大概就是等待。所以往往这样抓了一些个体在操作可能工作5-6个小时跑不掉了，在整个晚上都是我们工作的时间。我的研究主题主要是想要知道守鸟的鸣唱行为，因为它会很多种不同的鸣唱跟鸣叫声，那不同的鸣叫声有不同意义，有的是警戒，有的是在打架，有的是它打输了在逃跑的声音，所以我要用指向式的麦克风收它的声音，同时我要用录影机记录它在唱那个声音的时候，它所表现出来的行为。我们这边的蝙蝠或是野生动物，它到底是哪一些生活习性跟它的生活史，它们有没有遇到什么保育问题？那这个是我们保育一定要了解的一个基础资料，你才能订定比较好的政策来保护我们台湾的生物多样性。小朋友，从猎捕欣赏到保育研究，几代人类人点滴累积经历野生动物园的基础资料啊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看第二个影片哦。我们来看第二个影片。好。飞行的秘密。小朋友，你看过飞在空中的飞机吗？像不像展开双翅的鸟儿呢？小鸟的翅膀很特别，翅膀的构造让它们飞行时有了上升的力量，小鸟们就能飞上天空。科学家从鸟类翅膀得到灵感，加上不断的研究和尝试，终于发明了飞机。科学家研究后发现，鸟类除了用拍打翅膀产生推力，翅膀的外形也是很重要的原因。翅膀上方是凸面，距离比较长；下方接近平面，距离比较短。空气流过的距离不一样，速度也就不一样。我们可以用保丽龙割出飞机翅膀的造型，做一个实验。把平的一面朝下，模仿飞机在地面上准备起飞。用电扇吹翅膀模型，一开始比较小的风量，翅膀还会停在桌面上。随着风量增强，翅膀模型也跟着往上升。这就是因为上方风速快，产生的压力比较小；下方速度慢，产生的压力大。如果鸟儿或是飞机持续往前进，空气的压力就会把翅膀往上推升，让鸟儿或是飞机抵抗重力往天上飞去了。有的鸟儿翅膀小小的，可以很快速穿梭在树丛间；有的鸟儿翅膀好大好宽，飞行时可以更省力，还能飞好远。小朋友，想想看，不同的翅膀类型，飞行的特性会不会也不一样呢？
除了飞机之外，很多飞行工具的灵感也都是来自动物身上哦。像是直升机，也是模仿蜻蜓的外形和飞行原理。直升机不用像飞机，必须有长长的起飞跑道，它能够原地上升下降，适合用来救灾，或是在地形崎岖的地方工作。游泳好帮手。海边或游泳池玩水，常常都会准备泳具。许多泳具也是模仿水中动物的构造发明的。你看，蛙鞋的面积好大，原来是模仿青蛙脚上的构造。青蛙脚趾之间有蹼，平时蛙类休息时看不出来，但是在游泳时会张开蹼，增加接触水的面积。来，小朋友看一下这个蹼啊，这个蹼，它在拨水的时候呢，这个使自己能够轻松的前进。刚说过了，鸭也是有这个蹼哦，这个蹼。增加了推力，能更快速往前游。人们从青蛙身上得到灵感，发明了蛙鞋，在水里游泳就更加省力了。小朋友，除了青蛙以外，还有什么动物有蹼呢？美丽的鸳鸯站在石头上，好像很容易滑倒。它们的脚上也有蹼。这些水鸟在陆地上走路不灵活，但是到了水中划水可就方便了。这全都是因为脚上的蹼。来看一下这脚上的蹼啊，按三根指头那个蹼可以让它这个产生推力，在水中产生推力，快速的往前游哦。划船用的桨就是模仿鸭子和青蛙脚上的蹼，用来增加划水时与水的接触面积。再接上圆杆形状的握杆，方便握取。比赛时，所有选手的动作和节奏要完全一致。你看，龙船前进的速度是不是很快呢？划龙舟比赛啊，今年暂停了啊，疫情关系。好，小朋友，我们这影片就看到这个地方啊。我们课程也到这个地方结束。如果你觉得课程不错，你可以再把它回看一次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课程上到这个地方，下一堂课记得要把自然练习簿准备好啊。好，小朋友，我们课程上这里，小朋友再见，拜拜。